为了要让弱势民众过好年，南投市公所今年是第五年来举办爱心物资的发放活动。在真侪厂商的热心响应之下，将各种的民生用品甲物资，甲送到弱势民众的手中。另外，在活动现场，也邀请书法老师来写春联，提供给民众来领取。这么丰富和大型的安排，也够整个活动充满着温暖闹热的气氛。南投市公所顶开着发送物资活动，今年募集着民生物品，也够家庭清洁用品，拢总有500斤。这嘛是为南投市长宋怀林上任了后，连续真侪年来举办。希望讲透过着资源共同分享的理念，提供着弱势族群更侪福利。我们这次的发放物资呢，总共有10家的厂商来协助啊，所以呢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东西非常的丰富，几乎柴米油盐酱醋茶都包含在里面了。那总共有500户的我们这个中低收入户以及边缘户呢，接受我们今天的物资的发放。年尾咧到啊，啊有真侪民众嘛，足需求这的物资，有一挂艰苦人吼，虽然讲吼，这是一出来的帮忙，啊，不过我相信因会当吼得到真侪安慰。啊，阮田埔乡嘛义不容辞吼来参加，就这个公所所办的物资发放，啊，当然是这个机会就对大家的力量吼，啊，抛砖引玉。为了讲好活动会使顺利进行，公所邀集到沿南这个社区，志工协助来发送物资，再个交通管理者的工作，现场特别颁发着感谢状，这样温暖的活动，嘛好来自日本的朋友看个真感动。在今天早上的这个发放物资的活动，加藤部长深深的感受到了这个南投市对这些弱势族群的关怀，感到非常感动。另外，在南投市公所门口也举办着现场写春联的活动，各有特色毛笔字，吸引着真侪乡亲前来排队领取，充满着真够过年气氛。记者林明信，差不多。